Hello，我是 Niki。我们手作森林啊，今年的是第7周年，我们都有做到这 DM 啊，上面有很多特价的商品，那你们来我们店头逛一下吧。那记得佩戴口罩哦，要量体温。课程有2个送大礼包的课程，然后待会 Sherry 会跟大家说明。商品的话有一些开剪布料，Winnie 会跟大家讲，然后还有满额赠跟缝纫机的优惠。那我们这次就机折抵有5000块哦。缝纫机大见解，手作森林之夜是12月10号，也一定要来。Liberty 的布材质是比较偏厚的，算厚的吧？对。我比较推荐这是今年最新的，它是，这叫什么？岛屿风格。它是贝壳风哦，小贝壳，然后上面有小海浪。后背会变成材料包，就是日本的材料包，当然还有一些神奇的小物啊，大家有空可以来逛一下。厚的像帆布的布，日本品牌的广岛针，它是就是广岛制的针，它的材质也很好。特别的东西像是Hobia 的铁盒，空的铁盒，然后你可以装一些手艺的东西，还有一些像 Olympus 这种小吊饰，你们可以在家里自行制作，还蛮可爱的。当然还有一些比较限量的东西，像是Kohana 的小豌豆剪，这很特别，蛮多人会收集的。然后当然还有一些神奇的小物，超可爱的，神奇的小物。比较特别的是像这个广岛针，它是跟棒球联名的，蛮可爱的，是一组的针。那现在都有满额的优惠，欢迎大家来。还有可乐牌啊，有那个熨斗，上面有2层纱的布料，然后有一些已经绝版了，然后所剩不，欢迎来我们店逛一下。我们店还是有卖一些的授权布，就是像Hello Kitty 还有布，这叫什么？大耳狗哦，大耳狗的布料也是有风格2重纱，像我很推荐这个系列的，就是比较大人，还蛮有质感的，就是你要搭那种比较韩系的衣服，我觉得还蛮适合。比较人气的红豆面包的布料，就是还是万年不败的款式，我们店都还有库存哦。这一区的布都是单减8折，全拿65折。爱丽丝梦游仙境那只猫，这很有趣。那我们店还蛮多人喜欢这一系列，那这个布很多，就是大家可以来逛一下。像这一系列布我也蛮推荐，很特别。它是什么？老虎的布，有点像麻纱的材质，比较复古系列的。那当然可爱的也有啦，就是现在草莓季到了，草莓的布也蛮多的。像古家月子老师的布，我们店也很多哦，可以欢迎来看一下。这是工具的第2区，前面有一个工具第1区。美国的扣子，那扣子我们真的蛮多的，裁缝上手就是比较常用的一些东西，真的蛮多的。台湾品牌有一些我们工具的库存量都是可以现货就可以带走的。赤子绣线也很多，那种类也蛮齐全的，在新竹应该就我们有吧。有很多颜色，欢迎大家来挑选。那这次皮件有3件65折的优惠，大家也可以看一下。像这个剪刀套，我们在直播有讲过，就是什么样的剪刀可以放得进去。然后当然有些批判扣也是蛮实用的。这是我们店长 Sherry 哦，他今天穿的衣服好可爱哦。他要推荐7周年要买什么呢？当然是课程啦，我们的老师有经验，而且又非常的亲切，我们希望大家都可以来玩。报名11件组会送一个大礼包，而且看得到里面呢。8件组有一个超大的、更大的一个礼包。哦，18件组。这是周年庆 ，Joyce 老师推荐我们什么呢？推荐大家用这块美美的布做水壶提袋。但这2块布好像有点不一样哎。对，可是因为这块好像没了。哦，都是同一个设计师，同个系列的布。对，这是我每天上班就是一定会带出门的水壶提袋。哦，真的哦？那这有执行吗？执行吗？目前没有自己就是依自己的水壶大小去测就可以了。这个很简单的。好，那这个衣服呢？你的衣服好可爱哦。衣服吗？衣服就是那个古家月子的刺绣布。哦，而且这一块好像 Niki 也做了100多件。那欢迎大家来加入我们的100多件。对，因为这个是刺绣的2重纱对，然后袖子蓬蓬的很漂亮。对啊，超美的哎。好，大家来加入我们的100多件。对，好。
Hello Jasmine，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是那个手作森林的周年庆，然后推荐大家这个布料是那个 Liberty 的布料，然后这个是背心裙，这个我们有拍影音教学，就是大家可以做像这样子，小女生穿就很可爱。这一件也是，然后还有另外一件的话是这个。还有另外一件的话是这个圆形的防踢被，然后这个我们也有拍影音教学。现在这两个执行都有特价，然后那个话周年庆大家也可以来买材料包，就2份就有打折，因为平常材料包都是没有折扣的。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很重要，就是大家如果刚好想要换机器，家里有旧机的话，我们有旧机折抵的方案，就是旧机我们就可以折5000块，我就是直接现折，你就可以换一台比较好的机器，然后同时也有送课程分期，就是分期3期零利率，还有一次购物6折的购物金。富士车险我们这次也有做5颗的特惠，然后你可以来选颗颜色。现在390。对，你们可以选一下颜色，选一些平常比较少买的颜色也可以，或者是常用的颜色，就是自己挑。官网也有做，我们已经帮你挑好5件的特价，你可以逛一下。Eco 的车线这是厚的，就是像你帆布可以做的，是弹性线嘛？对，就是烤客机可以用弹性线，还有大颗的富士线。我们店的线真的很多，你们就慢慢逛吧。这个是梅花线，小梅花，手缝线。那我们去2楼吧。是我们2楼的教室，老板不知道为什么站在那个圆上。哇，他好像在讲电话，有很多，这边有很多小布片啊，还有一些限量布料，像有些布料是这几天才到的，像这种格子状的布料，还蛮适合做滚边的。音乐控的音乐布料，这个很可爱耶，它这个超可爱的。它就是有点马赛克风，有一些可以做小男生的布料哦，小男生可以使用的。边还有樱花树。这是我们店的同事 Winnie， 是单减65折。65折全拿59折，这个是我很喜欢的。哦，这块好可爱哦！设计师香蕉旗子。江佳琪，这安线很可爱，这样颜色很缤纷哦。还有哪一块呢？你推荐3块好了。3块吗？嗯，这个也蛮可爱的，它其实是小小的。哦，拼图，哎，真的哎，好可爱哦。蛮特别的。嗯，我看到一个很特别的，那个都是中文字那个，对，它是泡泡布，而且它就是鱼，它的部首都是鱼，然后去变成一个字，好可爱哦，感觉可以做浴衣。做寓意应该很特别，就是很有那个日本味。那这次周年庆我们是到12月18，如果有空的话可以来我们店里头玩哦，也可以找 Winnie， 如果你有配色障碍的话。欢迎大家来找。这是我们同事 Candy， 我们店的图都是他画的，他很厉害哦。然后他今天跟大家推荐1折的东西。然后1折的那个小车车里面有很多，就是像拼布书啊，然后还有你后面有个人远远看着你。大家请忽略它，然后还有一些刺绣的书。哦，对，就是大家如果喜欢刺绣的话，可以来这个小车车里面翻找这些。而且我们是不是会定期补货？对对对，我们会定期补货，然后还有一些小小的材料包，跟那个拼布同学非常实用的小布块。那你的衣服是什么设计师的？是伊藤的，就是冬天的那个条绒布。我们店是不是还有一些伊藤的布？有，但最近有新来2个颜色，但是他现在要离席去找。这边有一些伊藤布，那它是全麻的，其实做出来垂坠感也蛮好的。对，那有空要来找我们，然后如果你们有任何问题要问 Candy 的话，欢迎去后面突击他哦。然后这是纯环保材质做的，连这个轴心都是用不要的保特瓶做的。那我们支持一下环保吧。是纸轴的线，然后它还蛮粗的，我觉得压缝还蛮美的。你看这种比较特别的紫色跟灰色系的，我觉得还蛮实用。它是立体的小毛球，超可爱。它不算毛球吧，算毛毡，蛮特别的。就是如果你们做一些包包或者小物，我觉得还蛮可爱的。然后这边有Liberty 的丝光棉布料，就是气球的，我觉得质感蛮不错。北欧的品牌提尔达，今年最新的哦。反了。像台湾的那个叫什么旗袍的感觉。然后它的
比较经典就是像这种一般的花花布，就是还蛮有它有个颜色有个共同点，我觉得还蛮美的。还有一些比较夸张的大花风，还有圣诞节的布，像小袜子啊什么的。我们店里头圣诞节布还有一些哦。对，恭喜文婷。你们可以来上小物课程，或者是上我们的基础建筑，这基础建筑课程。这个啊，也是我很推荐的，它是用2重纱做出来的束口袋，那这也有引教学哦。里面啊，你就可以用豆豆布，然后做一个小毯子，袋子里头就不会担心它会脏掉，就这样蛮可爱的。就是这样，雪人的布可以做像这种现在流行这种领片的衣服，那你可以，我们有各种尺寸，量裁课程，1到日都可以预约，然后可以穿在里面，你可以搭背心，或者是直接单穿也都可以。然后底下还有小束口，蛮可爱的，然后后面有小束口，很流行这种领片，就是你可以，那我直接这样会弄不结果，不会啦，弄领片，然后这边可以打一个结，有教学的，这是量裁课，请大家来上课哦。那这次周年庆，希望大家有空可以来找我们，然后如果有任何问题，欢迎直接把我们叫住，然后跟我们聊天哦。拜拜。